主持大恩救萬民，恩重愛心，恩重愛心，救主愛萬民，今降生引領迷羊脫心願，降生在世間上，今捨天家降貴，獻心意決犧牲拯救人，為把永生送贈人，為把恩典賜萬民，述說福音已經天國近，因主降生萬民獲救恩，盼人人獲施得永生。我們都如羊走迷，各人偏行己路，上帝使我們眾人的罪孽都歸在耶穌身上，以他為贖罪祭。基督捲開舊創生，古典已預述救恩臨。耶穌為我們的過犯受害，為我們的罪孽壓傷，因他受的刑罰我們得平安，因他受的鞭傷我們得醫治。包中罪被棄絕，更遭虐待扁重創，身遭刺頭遍身傷痕，勒破刀穿血漓淋，十架犧牲痛斷魂，大愛彰顯捨身是救贖。因主喪生情濃十架恩，為完成萬世拯救心人。耶穌受盡痛苦，人將他戲弄鞭打，釘在十字架上殺害他。過了3天，耶穌復活啦！主愛真堪敬，以己身代罪人，更將喜樂平安賜凡人。因心重也，主恩重也，基督因心重也，得往樂園去，主賜福分也。靠基督可得救，主恩怎可拒？出歸信，把救主接受，喜得主寬恕，心恩應當報，得恩賜感銘主後義。天家福音降世間，傳揚十架恩，願萬民大眾享永生。主賜恩樂永生，獻愛心為眾生，基
督犧牲救蒼生。救主嘆息世上痛苦，金剛凡塵捨身拯救。基督愛齊共揚，基督愛同眾唱，齊唱齊唱，永唱永唱，永歌讚頌神大能，感激基督賜永生在世間。